原谅我了。
背咗你嘅祝福，系重义唔啱。点解上天要咁样捉弄我？你我哋兄弟自相残杀，大哥。你要保佑我哋，来生唔可以再生喺帝王之家。仲要保佑重耳，晋国强大，国泰民安。你一程走。是重耳敬你哋嘅，希望你哋喺九泉之下能够安息。大哥，三弟，真系估唔到，一个咁嘅爵位，居然可以搞出咁多是非。要令到咁多无辜老百姓受苦，如果呢啲事情以后唔再发生，咁就真係太好啦。怀影夫人，夫君，夫人你点喺度嘅？我实在好担心，所以忍唔住由秦嗰度赶嚟。而家见到夫君你终于平安无事，完成大业，收复国土，我好欣慰。夫人，其实我哋仲有一段好艰苦嘅路要行，而家只不过系啱啱开始啫。我希望喺不久嘅将来，可以将晋国治理好佢，等啲老百姓可以过啲安定太平嘅生活，咁我就安心啦。无论点，我永远都喺夫君嘅身边，同甘共苦，至死不渝。咁就好啦。
二公子，二公子，仲系为咗贤嘅死而感到不安咩？贤作恶多端，自取灭亡，上天已经惩罚咗佢，而家大开耳除，老夫亦都要告辞。 华前辈，你打算去边度啊？云游四海，行医救人。华前辈，咁多年来，多得你大力相助，从而感激不尽。前辈，不如留低喺度，等从而好好款待你。公子不必客气。公子。 你应该记住，百姓就好似江水一样，水可以载舟，亦可以覆舟。所谓得民者昌，失民者亡。如果公子可以顺应民意，造福百姓，咁晋国就一定会繁荣昌盛，永享太平。从而多谢前辈教导。 公子好自为之啊！谢前辈，公子请。 从而光复晋国之后，励精图治，国力雄厚，已有霸主之威势。但系从而喺介子推多番劝阻之下，并未称霸。 可能唔熟悉中原嘅周礼，你而家坐紧呢一个位系属于盟主嘅宝座嚟噶。啱啊啱啊，寡人应该坐呢个座嘅。但系今日边一个称霸回盟呢？当然系寡人啦嘛。混账！称霸系要天下归心，万民信服。 寡人系公爵，论爵位系最高。哼，盟主呢个位应该属于寡人嘅。嗯，宋侯你言之有理。嗱，你听住啊，寡人系称王，而宋侯你只系称爵，王系高于爵嘅。咁啊，即系话寡人应该喺宋侯你之上啊。 唔通咁都冇资格称霸咩？寡人嘅爵位系周天子所赐封，而你嘅皇位系自封。论到尊贵，我谂唔使再争论啦啩吓。称王系唔可以靠虚名，系要讲实力嘅。嗯，论形势，你哋宋国。 能唔能够同楚国对敌啊？又，做盟主最紧要要守信。昔日你曾经答应寡人，帮我称霸，如今反悔于礼不合。正所谓公理不怕强权，楚王自重啊！昔日嘅说话无可追究，寡人只系想知道。 今日边一个最有资格做盟主啫？好，今日各国诸侯齐集，就由各位诸侯嚟评一个公道。论国势，应该系楚王做嘅。宋侯，我睇你都无谓再争，楚王成为霸主，乃系天下大势所趋，你何必逆天行事呢？你哋，寡人都系奉楚王之命嚟嘅。系啊，系啊。 你宋侯。
睇嚟我哋都無需再爭論落去啦。啊！會盟大典開始。宋侯真係不識天高地厚，竟然敢向我國下戰書。大王，這個是我國向中原擴展國勢的最佳時機，是信國挑戰在先，我國就可以名正言順揮軍直闖中原。而且是宋國下戰書在先，我們打敗宋國，其他諸侯都不敢加以還手，大事可成啦。言之有理。好，寡人就決定要先滅宋，再吞晉，成為中原霸主。公元前638年11月，宋军与楚军对阵于浑水之滨，宋军于南，楚军于北。成功渡河，重创宋军。到死你都唔肯认输，呢啲咁迂腐嘅人，边系寡人嘅对手啊？好，寡人下一个目标就系晋国。主公，难得晋国嘅子民享有几年太平光景，请主公为百姓着想，放弃霸主嘅虚名，以免百姓受苦啊！介大夫。現在是人家打到來，不是我們主動去挑戰。這幾年來就因為我們太過龜縮，所以令到楚國以為我們晉國很蝦。娘，現在人家大軍壓境，以我們的兵力就地固守，楚軍必定無功而退，那我們又何必調動全國的兵力呢？以戰論戰，我們乘勝追擊，到時打到楚國落花流水，垂手可得的霸主，咩唔好先？哼，我真系唔明白主公同介大夫你哋怕乜？两国交锋，兵凶战危，系好应该再三思量。但凡作战，只应该问该战不该战，可胜不可胜嘅啫。子玉卿，你有何高见？在下认为，此战该战。在下亦都相信此戰可勝，呢一層我亦都唔懷疑。但此戰之後必然乘勝追擊，拓展國土。我亦好相信主公嘅英明，再戰亦可以再勝。但係晉國嘅子民就會回復翻先君在位嘅日子，窮兵好戰，無法休止，賦税自然亦會增加，百姓流離，禍不遠矣啊！哼。唉，有時我真係懷疑我哋呢個介大夫都好可能係楚國嘅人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梗係冇曬肝腸膽臟嘅人。魏兄，主公，
未知主公意下如何？家大夫，寡人决定了，对楚出兵。好计。子元兄，但凭主公意旨。家大夫，为人臣者自当忠君爱国，介某听从主公吩咐，亦希望假意时日，世人会明白到介某嘅肝肠胆脏究竟系点。好，大家同心同德，一场仗我哋不胜无归。非常之赏识晋侯，晋侯如果肯称臣嘅，本王自然会厚待晋侯。否则，今日楚晋一战系世所难免嘅。既然楚王决意一战，寡人定当奉陪。大寡人亦都不忘当年楚王相救之恩。好，假如楚王出兵讨战，寡人就先敬备三射，一射30里，进兵先退让90里，以实践当年许下嘅诺言。虽然晋侯以礼待楚国，但系本王仍然唔会放弃兵戎相见，希望晋侯要小心抉择噶。他日两兵交战，生死各安天命。请。主公，请恕微臣多疑，在这个时候主公不可以学宋侯一样迂腐，讲礼教而不重实际，退兵三射只会对晋军百害而无一利。魏将军，迂腐和诺言根本就是两回事。如果寡人不遵守诺言的话，将来怎可以扬威立顺于诸侯面前？楚军是比我们强，但是现在不战而退兵90里，这样对我军的士气打击很大。那又未必，撤退是以退为进，我们先撤退其实是等自己有足够的时间来布防，以日待劳，蓄势待发。而楚军见到进攻容易，一定会掉以轻心，到时两军相拼是大大有利于我军。介先生言之有理，寡人就想到这一点，所以就更加放心遵守我的诺言。公元前632年，晋国与楚国交战于城濮，晋国以赵吹、魏筹领军，用介子推有兵深入之计，向楚军左右伏击，一举歼灭之。哼，滚！你这个大本营在哪儿？有此理啊！我睇你个口硬，又话我碌棍硬。嘿，嘿，停手！主公，这个战贼点都唔肯攻出楚国嘅大本营。魏兄，问俘虏口供要善待，唔可以用暴力噶。咁俘虏都系平民啫，佢哋咁做都系为势所逼，你打死佢都系无补于事。忍嚟，带佢两个走。系。格大夫，而家外边战况如何？我军已经控制了大局，看来楚军不会支持得很久就要投降。主公，启禀主公，我军已经直捣楚军主帅营地，楚军大败而逃，而楚王见大势已去，派使节求降。好，马上回报楚国使节，我们接受楚王的请降，而且即刻停战，以后两国和平共处。遵令。
帶人。今次全靠我魏筹冲锋陷阵，奋勇杀敌，营救周天子，帮主公称霸中原。你哋大家听住，以后你哋一定要齐心，好似我咁英勇，知道未？知道。好，饮。精不凡，终于都可以安返家园。而家外忧内患都冇晒，佳先生，饮饮。主公霸业已成，天下太平，晋国都唔需要我哋啦。咁咪好咯，啊！以后我哋唔使再卖命，主公到时就会分封俾我哋，咁我同你都可以安享富贵荣华，系嘛？系兄弟，饮。你都飲，飲。今夜仲唔休息？退，你试下件衫啱唔啱着？娘亲，你仲记得孩儿中意着呢一件衫？普天之下，除咗娘亲之外，冇边个会明白你。娘亲，咁你认为孩儿咁样做啱唔啱？娘亲正想问你。点解你要帮阿二公子？主公宅心仁厚，如果佢能够登基继位，咁晋国嘅老百姓就有好日子过。咁你做到未啊？孩儿冇辜负娘亲嘅期望。而家晋国嘅老百姓个个丰衣足食，衣着无忧。咁霸业对我哋有咩好处啊？娘亲讲得啱。今次我离开主公，佢一定派人嚟揾我。但系我真系唔想过问呢个国事。我谂住同娘亲你隐居喺绵上嘅山上边，终身侍奉娘亲你。人哋唔明白你唔紧要，娘亲明白你就够噶啦。退，你一向渴望过啲乜嘢生活呢？日出而作，日入而息，帝力于我何有哉呢？绵上是一大好地方。加大夫，加大夫，加大夫，
啊，你話介大夫去咗邊啊？連個娘親都唔喺度，有啲咩説話留低？介大夫留言俾主公，佢話要同娘親上山歸隱，求主公唔好上山揾佢。佢要喺山上侍奉娘親終老。哼，又會咁嘅？留喺朝廷一樣可以侍奉娘親嘅啫，使乜一定要上山啊？唉，介大夫一生淡泊名利，佢見助主公建國成功之後，咁咪功成身退咯。雖然係，但係主公一向都好倚重佢噶嘛，而家一句聲都唔講就走咗啦，唉，真係唔應該啊咁。算啦，魏尋，每個人有每個人嘅睇法。如今我哋只要將呢件事翻去回禀主公嘅啫，係咁咯。哼，一個咁好嘅人才，咁就歸隱，可惜，真係可惜。啊，趙將軍，咩事？我有啲事要辦。你去邊度啊？得噶啦，我辦好事之後，好快翻嚟。你想躲上山，我魏囚實找到你的。娘親，你好累啊，休息一下吧。娘親啊，孩兒在山上找了一塊很寧靜的地方，以後我們可以在那裡過些安逸的生活，娘親你喜不喜歡啊？你這麼孝順，娘親當然喜歡啦。好，我哋行啦，行啦！介大夫，介大夫啊，介大夫，你快啲出嚟啦！主公揾得你好辛苦啊！主公揾你啦！介大夫，无论点，孩儿都唔会离开娘亲你嘅。介大夫，行啊，娘亲，行啦！介大夫，我哋晋国嘅人民好需要你啊！我哋嘅主公更加需要你。你怎可以一走了之，咩都唔理呢？介大夫，快啲出嚟！你再唔出嚟，我就放火烧山。到时你一定要出嚟，我烧山噶啦！快啲出嚟啦！娘亲，虚儿。是可殺不可辱，晉侯真係咁做嘅，我哋更加唔可以失節嘅。孩兒聽從娘親吩咐。快啲出嚟啦！我孭你啦。燒著咗噶啦！快啲出嚟啦，介大夫！唉，做咩你咁硬頸噶？拉極你都唔出嚟嘅，唔該你出嚟啦！大夫，你快啲出嚟啊！我咪烧死你噶啦！大夫，快啲出嚟啊！
家大夫，家大夫，家大夫，家大夫。家大夫，家大夫，家大夫，家大夫喺我度，喺我度，喺我度。阿丑，家大夫同佢娘亲呢？发生咩事？究竟发生咩事啊？主公。我是奴才放，个火奴才放。我本来想吓吓佢，吓吓佢同佢娘亲，点知主公，介大夫、介老夫人，系我对你哋唔住，怨天尤灵，用雷劈死我呢个冇用嘅人。魏寿，系你杀死介大夫两母子嘅。臣罪该万死，你杀咗奴才，你杀咗奴才，你杀咗奴才啦！一代英才落得如此受罪，点解？点解啊？家大夫一生跟随寡人南征北讨，完成霸业，但只可惜一代英雄。竟然燒為一堆焦毛，家大夫，為咗表示寡人對你嘅懷念，我將一塊焦毛製成一對墨鏡，一直咁煲嚟寡人嘅身邊，就諷刺家大夫你一直在為寡人負責。夫君，你無謂咁傷心。介大夫佢虽然去世，但佢精神犹在。夫君应该将介大夫嘅精神发扬光大，等晋国嘅子民学习。咁样晋国就可以永保霸业，国势强大。寡人虽然能够成为中原霸主，但只可惜。付出嘅太多啦，就好像前辈身上发生嘅事情，简直就似一场梦。但梦醒之后，就美好嘅修成，华仁愿意同夫君永享。今日从义，于浅土与各位诸侯滴血为盟，徒生独盟，以表心血之言。
范之同盟，皆长亡身，无伤害也。有背盟者，神明极之。偶尔无效，人听于神，固执偶尔，不听者戒。